悠远、清新、淡雅、浑朴，如云般轻柔飘逸，如一杯淡淡飘散的清茶，清新悠远，润雅浑朴，清风徐徐，茶香袅袅，鸟鸣啾啾，返璞归真的大自然的声音，如一杯淡淡飘散的清茶。相信这一刻你摆脱了世俗的纷扰，这一刻心灵得到了自然的净化与安宁。岁月如流，人生几何，如能偶尔享有像这样的闲情逸致，放松一下疲惫的身心，真好。坐在浅夏的光晕里，一个人，一本书，一首缠绵的弦音，此刻时光是如此让人心动，风儿是如此的清灵。我在等候，等候一场纷飞的细雨，轻柔地撩起季节的衣襟，洗涤内心的烦污，关上门窗，将所有的喧嚣隔于室外。那些阑珊的灯火，就让它兀自明灭，不去问今夜它又将去装饰谁的梦境，不去想今年后我的名字是谁一生的心痛。静静地坐在时光的角落里，反复地播放着一首纯净的天籁，依稀中仿佛听到那淅淅沥沥的雨声，顺着竹叶清晰的脉络缓缓地滴落在尘埃，浸润心灵。那些时光走过留下的静好，在雨水的融洗下，如窗前青藤的垂罗，旺盛成一片葱茏。时光如风，匆匆地划过天际，带走了昨日枝头的美丽，置身于这充满了纷扰的尘世中，总有许多无法把握的缘分，无法驻足的风景。快乐时，忧伤时，我们都需要一处角落来栖居灵魂，一处老旧的庭院，一盏温暖的明灯，亦或是一段弥漫着烟火气息的文字，都是抚慰心灵的甘露，都能激起灵魂的悸动。多少次在人群中寻觅，寻觅一份灵魂相依的感动，却在渐行渐远的光阴中懂得，有些路只能一人踽踽独行。
有些风景只是一个人的云淡风轻。莫名的喜欢上了安静，喜欢将心情包裹于一袭夜色之中，安静地敲下寂寞的本子，微笑着触摸着自己的心灵。有人说，寂寞是杯苦涩的茶，可是否品尝到它微微的苦涩之后，还包蕴着一缕淡淡的馨香。有人说，孤独是一首伤感的歌，可是跋涉的红尘中，谁又能永远地陪伴在谁的身旁？许多时候，我们要学会享受寂寞和孤独，让生命在沉寂中学会思考，让灵魂在独处中得到升华。听，有轻柔的脚步声姗姗而来，如丝的细雨正优雅从容地在深灰色的天宇中缓缓合开一片迷蒙的梦境。多想撑开一把多情的小伞，轻轻地走过江南芳草如织的苏堤，请听古老的石桥与流水的呢语，领略如诗如画的水墨风情，让驰骋的思绪随着清风，随着细雨，一直飘过青石小巷，飘过云水之巅。不知道这一场雨后又会凋零多少的落红，或许光阴的故事总会老去，过往终是回不去的曾经。明天的风景，无论是花香旖旎，还是细雨蒙蒙，我们总要学会微笑着捻一缕花儿的馨香，将过往的风景描绘成心中一朵永不凋逝的春红。